走进这间位在台中的教育中心，仿佛走进了一间科学实验室。不只放置了五花八门的科学仪器、动植物范本，还饲养着各种动物，处处展现着大自然的奥秘。这间教育中心的总部成立于1984年，是台湾第一家原创科学教室。在这里，孩子们的学习方式也相当与众不同。最有趣的地方就是说，跟传统的不一样。传统的我们是用背的方式，这里是用实验去了解这个科学的原理，所以这点是真的让人非常吸引。触摸那些物体，就是会让你印象更加深刻，不会很容易就把它忘掉。老师和助教不只是跟我们说怎么解题，还是使得我们从最根基当中了解它的原理。每个学生都有一套专属的教材，在老师循循善诱的引导下，亲自动手做实验，在潜移默化当中激发他们对科学的好奇心。里面就有些学生，他其实他是非常的聪明的。然后在我们的引导下的话，其实从一开始是会有非常多的问题，然后接着他们慢慢梳理出一些更深入的问题来问我们，然后我们就会感觉到说，其实学生他其实是有自己摸索出一条，他们真的是非常有兴趣的一条路。来到这里授课的老师都是科研领域上的精英，他们满腹热情地来到这间教育中心指教，也是因为认同从做中学习科学的教育理念。学生更有趣的就是他听我乱盖，所谓乱盖的意思并不是真的乱讲，而是就是讲这个定理背后它有什么作用，在生活上怎么用，然后在做实验的时候会遇到什么困难，你要怎么去突破。当我去讲这一大堆东西的时候，学生反而眼睛一个个睁得大大。那刺激他们想象，有时候就是要用小孩子的语言，不是只有大人的语言，让他们想一些，有时候加一点童话的故事、比喻的什么《西游记》啊、卡通啊、蝴蝶啊这些生物，当然串联起来，那他们呢就会再组织他们的故事。那或许他们在脑子里叙述故事的方式跟大人不太一样，可是那种逻辑性呢，有时候可以慢慢建立得起来。我们讲解一样的实验步骤，他们做出会是不同的东西，所以其实我第一次会，你一定要按照我的 SOP 做。那第二次，好，没关系，你要怎么玩就怎么玩。那我们会去把比较有趣的学生就是拉出来，让他再表演一次给大家看。不懂的话，我们会立刻发问，老师也会教你说怎么做实验，自然而然你就会知道这个原理。老师在解释每一个化学原理的时候，都会把这个化学原理带进去我们日常生活当中，也因此会更加对我们简单易懂。没有僵化的填鸭式教育，也没有考试与奖惩，课程内容包罗万象，从物理化学到生物等等，年龄跨度从学龄前到国高中，每一项课程与活动都是按照孩子的年龄与心智需求精心设计，有些课堂甚至采取精致的小班制。我们这边的精致小班的话，它会比较去针对，有些是学生他们升学的需求，或者是说他们有一些部分的知识想要特别做补强的时候，我们有时候会让他们做精致小班，然后让老师可以针对学生的状况做因材施教。我的孩子就是进到这个教室之后啊，你会发现，就是他上一些自然课的时候，老师给我们的反应是说，你的孩子，就是我们的同事给我们反应说，你的孩子好像对很多东西都很有概念，可是这是其他孩子没有的。之前就是有认识昆虫，所以他回去就会一直问昆虫的问题。然后呢，我们去都会公园抓昆虫的时候，他抓到金龟子，他就真的想，就是用那个线去绑金龟子的脚，然后让它可以飞多远这样。所以就让我觉得他头脑一直在动，然后一直在思考。墙上满满的科研成果，都是孩子们交出的成绩单。多年来，这间教育中心证明了，只要点燃孩子内心对科学的热情，这些幼苗将会自然地成长茁壮，成为硕果累累的大树。我希望可以成为一位名留青史的数学家。我希望我以后能当位商人。我未来的目标就是利用自然跟科技结合起来，
去发明仿生的机械体，这会对人类有很大的贡献。